的环节，我们邀请到建筑系的同学，让我们欢迎他们。我觉得就是读建筑系啊，你是要抱一个渣男的态度去读它，因为他学东西太多太广，你很难对一件事情就是你只能去喜欢他，不行，你每个都要去喜欢。所以我觉得渣男是我觉得对建筑系最好的描述。重点课程最重要就是设计课，然后我们还有一些构造啊、结构啊，然后学图学的图学课，然后还有一些理论类型的。那最有趣的题目，我觉得是三年级有一个发在野柳的题目，就是它是毕竟第一次跑那么远，然后规模也是近年来做过最大的题目，我觉得蛮有趣的。建姐，建筑小姐，建筑小姐，这是我们系上一个传统活动，反正就是。那一个晚上，建筑系不会有男生存在，大家都会扮成女生，这样。然后我觉得这个传统非常久，大概从那种50年前，对，50年前那种就已经传下来。然后像校庆那种贴照片，就历年的照片出来，可以看到自己的老师在上面，在贴哪一照片？对对对，还蛮好笑的。以我大一起来听到的比较厉害的，例如什么含垢脉络啊。然后感知地图啊，然后你对你周遭环境的感知，其实这些东西我当时都听不太懂，但是觉得讲得很厉害，所以第一次听到我就讲，然后下一次讲就觉得哇，我是大热的那种感觉，就是。所以自然而然听久就会懂。对，就是因为老师有形式，你还是听不懂，所以就多听多感受，哎，我懂了这样。所以学弟妹如果跟你们说他们也听不太懂，你们就会跟他们说不用在意吗？其实你可以用一句话或是一个句子去解释到他到底是。所以你要看它的出现的情境跟时间点，还去解释。因为光讲的我们也不太会。好，虽然这可能会引起众怒，可是我先道歉。对，我先道歉，但是我还是得说，景观系的话就是，种花、种草，然后会折树，然后怪人非常多。所以你是打滚。对，然后在地上打滚，然后出来就是。然后商社的话就是会画图，然后又会拍照，然后跳舞都用声音在跳。然后诗社的话，我觉得我最有印象的还是就是感觉诗社每个人都非常会画那种版面，就从排版什么都要很用心经营。因为我记得你们平时画面有个环节是默屏的，就是对老师就你不能讲话，老师进去看。我真的要说，就我有很多朋友，还有包括我的父母，他们都会可能打电话给我，然后说：“哎、欸，你这周末又不能回家哦？你是都在中立干嘛？在做劳作？”我就劳作这东西是美劳课做的叫劳作 ，OK？ 我要先声明，我们做的比较偏艺术类或者是设计类 ，OK？ 不是劳作，是做 ，OK？ 然后还有就是比较老一辈，他们觉得读建筑系是要考建筑师，所以每次回家都说：“你要不要考建筑师？要不要考建筑师？然后你房子盖怎么样？”我学的不只是房子，你未来出路是走建筑师这条路而已。好，这个要说的非常谨慎。但是我觉得，如果一句话的话，就是非常有个性，真的非常有个性。就是，不管是他们，就感觉每个人都有一个自己的特色。我想到他，就马上想到一些东西。可能有些人会打排球啊，然后有些人。对录 podcast 啊，这真的我一直都在听，很好听，这之类的。那刚刚提回到他刚刚讲也有那个 case， 就是我们尺度会分两个，一个是正模，我们正模它会以比如说100来呈现我们的正模，然后另外一个是比较大尺度是基底模，那尺度大概是从300到1000都有出现过这样子。然后形式的话，我们正模主要在探讨房子的外观量体，然后还有跟外面的环境关系。那像室内的比较偏试色部分就比较少在做，所以我们的作品比较注重是房子本身之外的环境、灾跟自灾还有各种关系这样子。那大一到大五的作品呈现上有什么不一样？大一就比较偏向比较美学的训练，就是大一不在做建筑，就是它。类似劳作，可是它不是劳作，就是你会从2D 练习到3D 的转换这样子，然后到大体要变成建筑这样子。
取代了，我觉得可能是合并或是说一起上课，一起学习这样。就是我觉得建筑还是可以跟建筑一起合在一起上课，但不用分景观跟建筑，因为我们做的尺度跟探讨的其实是比较偏向比较接近的，比较大尺度，比较偏外部这样子。那而且我们系蛮多同学都是从景观转来的，所以我觉得硬要学的话，我觉得景观是可以加入建筑的。对啊，我们可以一起交流加入建筑。好，那这个我来讲一下，就是建筑系读5年，然后我们比其他人多操了1年，那体力一定是也比较好的。那加上我们系排练球，一个礼拜练3天，然后早上起来晚上打球，就是体力是很好的。所以我觉得我很骄傲的一点特色就是，我可以做的比你壮足，我也是够够。就其他系我没看到可以跟我一样，就是我想要讲，应该只有你，没有我系。我觉得。建筑系最重要就是看图说故事的能力，因为我们常常就是可能一个礼拜很忙，然后没有做什么东西，几张图这样子，你就得要贴上去。然后每一周的设计课跟老师讲说，就每次都在编故事哦，我这礼拜要研究什么东西，然后说谁谁谁对什么什么的态度是怎样的。然后我记得最厉害的是我们系上有一个老师，然后他那门课叫做细部构造，然后他那时候就那个投影片 PPT 就贴了一张玻璃帷幕的一个照片，对，然后重点是它就是一张很单纯的玻璃帷幕，然后他就想说，从这个图片上面你就可以看得出来，建筑师对于这个材料还有这个外部环境的一些态度，并且他在立面上呈现的这些表情，还有这些水平与垂直分割的这些线条，就可以看得出这个建筑师的什么实力在哪里。然后说就是一个玻璃帷幕而已，最单纯的玻璃帷幕，就真太厉害。这其实说白一点，就是你们很会看图说故事，然后讲给他，对不对？对，我们蛮会把我死的讲的很活，然后两张图讲的跟3张可以换一个，对，没错。那既然这样的话，有没有什么话想对可能之后想读建筑系的朋友们说？就是未来学弟妹，如果你们想要进建筑系的话，就是建筑系他什么都会学啊，他路很广，所以你不用怕进来会后悔。